就我当时的开玩笑，我说对，今天中国摄影界没有人知道连州，不过我们经过努力，有一天会反过来。如果你不知道连州，对不起，你一定不是摄影界。所以我那一次的第一个展览的题目叫做从连州出发。现在想来很有意思啊，就是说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摄影运动，我把它称之为，它跟纪实摄影是不同，完全不同的。我如果要定义的话，它是一个强调个人观看的一个开始，个人立场的开始，影像多样化的开始。所以我说从连州出发。那么我的主题是观察与被观察。我不是观察者，我们又是被观察者。后来很多很多的展览一直在做，每年做，每年做，做今天应该是第17年了。他们又在邀请我做他的学术主持，然后回想起来说，哎呀，还是你当年那个第一个题目定得非常精彩，从连州出发，的确达到一个这样的目的，就是今天中国摄影界啊，我觉得可能不止中国摄影界，可能世界的整个摄影界相当大的这个圈子里面，没有谁不知道连州。这的确对，现在都是当时我这样讲，那的确做，当然这里我觉得这里面最重要的功劳还是段玉婷女士的这么多年的努力。所以我在任何场合我都要吹捧她，因为我觉得她不简单，因为当中在中国做事情太不容易了，她能够维持一个质量，维持一种品味，太不容易了。我跟她经历过最初几年，我们是整天裹在一起啊，这个做点很重要的工作。那么这个展览对我来讲是很重要，就是说如何通过一个展览开启一场，我们说运动啊，开启一种新的方式。如果我要总结起来的话，为什么 我把它叫观察与被观察？为什么？就是摄影首先是观察。对，摄影的，我们对摄影的定义，就是说中国以前大部分情况下对于摄影的定义都非常奇怪，其实都在模仿美术，讲构图，讲光线，哎，没错，摄影是光的艺术 ，OK， 没问题，是吧？后来讲题材，但是我认为摄影和其他视觉艺术和其他绘画艺术不同的地方在于，摄影是一个观察和被观察的关系的问题。我们只能站在一个这个点上，我们才能讨论摄影。也就是说，当你拿起照相机的时候，你必须有对象。你如何去理对象？对象跟你发生什么样的关系？这是最根本的。所以第二年还是我做策展，我还是回答这个题目。第二年策展题目就变成什么？原点。就是说我们要回到原点，还是观察与被观察。我们的原点就这里，就是说强调摄影的出发。摄影就是一个机器的眼睛，就是我们眼睛器官的外移。摄影对我们最重要的考验就是，当你有一部相机的时候，你应该有这样一个问题，或者至少别人会问你这样一个问题：你看到了什么？你不要以为这个问题很容易回答。绝大多数人拿起相机看了半天，才惊讶的发现他所看到的别人全看完。这是摄影的难处，因为每天在摄影，这么多拍照，我们生活在海洋大摄影的汪洋大海里面，图像的汪洋大海里面，你以为你的观看容易出来吗？这里面就回到苏格拉底最重要的问题。苏格拉底的问题是我们知道什么和我们如何知道。那么对于摄影的观看的问题也很简单，你看到了什么，以及你如何观看。这也是我跟这个香港人啊，著名的这个美国的一个摄影家刘博士先生，我是好朋友，当年不断讨论的一个问题。他说他带着学生来中国，他也对学生提了要求：你看到了什么，用相机告诉我，不要告诉我你别人看到的东西，你要问你看到的什么。其实这个是很难的，所以第二年我又回到原点。对，很多人是从连州脱不了那个城市，很多人摆脱。对啊，我是说，等于是我想构成一个这样的话，我这个策展就不是一个选择摄影家的事情，因为摄影界很庞大，不像画家一样选一个有限的人，是吧？
我把一些摄影美术一评评论家带到连州，他们大吃一惊，哇，摄影是群众运动。我说对，所以在摄影界的策展和在美术和在艺术界策展是不太一样的，是吧？所以我第一届叫做从连州出发，我把让连州出名，果然了。第二届原点，我们要讨论摄影的基础，以至于我的老朋友冯源教授开玩笑，哎呦，你这两个展览我可以通俗化。我说如何通俗化？第一句话就是我走啊，第二句话是围绕的原来地方兜圈子，也对，我说也对，也没错，也没错，啊，这是一个摄影的。那么另外一个我自己觉得有点意思的展览，我自己测的就是跟湖北美术馆测了一个展览，这个展览好像在2012、2013年吧，大概是2013年，叫在影像。哦哦，对，我有。但是我的主要在影像他们定在线上定的，但是我那个概念是我跟郑子玉一起策展的，那个主题很重要，叫光的实验场。嗯哼，这个是个综合的，就是说，有影像的，我说的是以影像为媒介的艺术家。我不再局限于一个简单的摄影，在湖北这个展览上，我还请了我们温哥华的著名艺术家顾雄先生参展。嗯，他有一个很精彩的展览，在这个湖北美术馆出现。我还请到王庆松，请到我们即将要为他做展览的翁奋。那么在这个展览上面，我想讨论的一个问题就是光意味着什么？因为这里边其中一个最重要的艺术家是王宁德，而王宁德的作品。就在解构光，把一个似乎成为描绘物象质感的因素，投射的因素和反射的因素变成主题，我觉得这非常有意思。就是说，这说明什么？说明影像这个工具正在导引我们走向一个新的一个怎么说呢？一个看问题的一个高度。使我们有可能用一种更加彻底的方式，当然也是跟技术密切结合的方式来重新看待摄影这个行为。那么这个做法就跟那个连州摄影节完全不一样，因为连州摄影节100多人参展，群众运动，但这个呢它是有限的。我有纪录片，我还请了一个从来在纪录片这个展览上没出现过的一个叫丁晨的，他拍了一个片子，指导是中大历史人类学的教授，叫做《聆听澳门街》，一个小时多一点，这是一个非常精彩的纪录片，讨论那个澳门，其实追寻广东的一个很古老的一种音乐方式，叫南音，南方的南，音乐的音，南音的整个没落的过程，一直到澳门去寻找，历史学家的这个引导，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纪录片，是吧？到里面也有绘画，也有一些装置，这是个综合的展览。这个展览非常有意思。那么我讲这几些体验呢，是想告诉大家听，策展发展到这个程度呢，已经带有今天已经越来越带有研究的性质，就是说希望通过这个展览提供一个深度，提供一个深度，不仅把一个跟你所提出的主题有关的现象聚拢在一起，集中在一起，而且在展览现场还应该有多种媒介，包括一些可能的原始材料。那么呢，大家走进一个展览厅的时候，他所看到的不是一个纯粹的视觉的审美的享受，他可能会激发你的一些想象，或者填补你的一些曾经的视觉记忆的空白，或者给你增加一些乐趣，就是说它可能超出你的经验，只要你不拒绝，你一个开放的心态，那么你就会获得你所原来不熟悉的领域的一些新的知识。这样的话呢，对策展本身也提出要求，提出要求。我认为这个要求的结果就是，其实真正的好的策展越来越难，专业性要求越来越高。我跟你在这里再举一个我所看到的例子，这个例子非常专业。有一年，大概是2010年，我忘了，10年左右，我去英国参加一个活动，去英国，在英国的泰特美术馆，
看到一个非常精彩的古典展览，叫透纳画展。嗯哼，透纳英国著名的艺术家，伊丽莎白之前英国最主要最重要的艺术家，是吧？对对对。嗯、我今天看那个展览的时候，我很震惊，震惊的是他那个展览的策展人的专业性。他分一个艺术家，他总是有分风格的分期，是吧？比如说，这一个阶段要表明这个透纳和提香的关系，那么怎么表明呢？很简单呢，放两张透纳的原作，放一张提香的原作 ，OK， 你看，看出来了。下一个阶段，透纳和伦勃朗的关系也一样啊，透纳的原作，伦勃朗的原作，对吧？再下一个阶段，透纳和洛兰的关系，十八世纪法国著名的风景画家也是这样啊，透纳的画，洛兰的画。是吧？一个已经到了最后一个阶段，